我真的想求死。你不是想报复我吗？ 静和，你凭什么了借自己的性命？谁给你的胆子？自刎抬藤又不保险，从这矮楼往下跳，顶多只能把屁股摔疼。绝食吧，可我又不是凡人，而且每日定点送来的药膳，还得被人盯着吃下去。 难不成要闷口气憋死自己？要不放火烧房子？算了，牵连阿明不说，只怕火还没烧起来，就被长一这座大冰山给扑灭了。近几日天气越发的冷，我手脚冰凉。 帮我多拿几盆炭火吧。院里有红罗炭吗？有的。那你帮我拿红罗炭吧。我以前听说那种炭是最好的。记得帮我多拿几盆，冷的时候我可以多点一些，能暖和一点。 有事？没事，只是觉得你越来越威严了，和以前相比啊，天翻地覆。拜你所赐。但是你的脸，还是一如既往的好看。多看几眼好下饭。你今天有点奇怪啊。 世子，青瑶少主找你有事商议。去吧，我反正都已经吃完了。长夜，你是我见过最好、最美、最温柔、最善良的人。 如若不是断崖那一日，我或许会很喜欢你。嘿，如果我或许会与你做一生一世一双人。不是我，嘿，多想，多想，嘿。 你现在说这个话，是有什么目的吗？没有，只是忽然想告诉你。我知道，明日我有重要的事情要处理。 不能过来，你要乖乖的喝药，乖乖的吃饭，记得。我一定会好好的。真好，想说的话都说了。 没有遗憾，真好。他刚才那番话到底是何意？世子。 他刚刚是不是哭了？应该没有吧。之前凡事那么疼，他都没哭，现在吃好喝好，更不会哭了。世子莫要担心，哎，世子，咱们抓紧回去吧。
明天就是您的登位大典，还有好多事儿需要准备呢。季姑娘，炭火够了吗？足够了，阿明。你先出去吧，我想先睡会儿。如果最后还能梦见那条漂亮的大尾巴就好了。尊主到。如若不是断崖那一日，我或许会很喜欢很喜欢你，我或许会与你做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尊主，怎么了？尊主，你要去哪儿？啊，这可是你的登位大典。成毅，你还不能走。请你再留一会儿吧。你是谁？
我还活着。原来是风吹灭的，看来老天和我的玩笑还没开完，连逃都不让我逃。你想求死？我这身子生死无疑，这副躯体如今与我也是牢笼了长夜。你真的想求死？你不是想报复我吗？金河，你凭什么了结自己的性命？谁给你的胆子？长夜那日崖上的寒风不够冷是吗？一开始就听话逃跑不好吗？为何还要执意折返，枉费我的一片恻隐，还连累我被顺德责罚。我那一件是在帮你啊，长夜，提前了解你的痛苦，免得你被送到顺德那里活受罪。闭嘴，别再说了。你如今倒好，把江抄跑，将我关在这儿，连我解脱的机会都要夺走。你的心肠远比当日的我狠，你不是恨我吗？杀了我，杀了我，杀了我，你也能解脱。杀了我，你动手啊，杀了我。你说的没错，我不会让你死的，我会让你求死不得。这下好了，意图暴露了，死也死不了，下法也被看穿了。季云鹤，活该你白受罪。到底是哪个混账东西挡了姑奶奶的道？尊主，尊主，那个您这是怎么了？又为了姬云和费心伤神啊？哎呀，林庄台那边您快回去吧，这云院的琐碎小事以后都交给我吧。您呢也不用麻烦了，每天为了他跑来跑去的，简直就是够了。秦河，哪怕死，你不肯留在我的身边吗？